在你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晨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，两个人的篝火照亮整个夜晚。同学们还记得这个篝火的篝，老师怎么讲的？篝火是不是要带一点手音？是不是？同学们有没有把这个手音唱出来呢？就是两个人的篝火，篝火，篝火。找一下这个感觉，你看我们把手放在嗓子上啊，篝哈，我们嗓子不舒服了，咳嗽的时候怎么咳？篝篝，哎，把它慢慢的、轻轻的咳出来啊，咳出来。